大家好，我是超子。鸡蛋羹怎么做才会鲜嫩没有蜂窝？蒸鸡蛋羹用冷水还是热水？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营养好吃的虾仁蒸蛋，鲜香滑嫩没有蜂窝，孩子吃了个头蹭蹭往上窜。话不多说，接下来开始操作。首先准备去掉虾线的虾仁放入碗中，放入姜片、盐、胡椒粉，少许料酒，用我干净的小手抓拌，稍微腌制一会儿。少许西兰花改成小朵放入碗中。加入1小勺盐，清水清洗2遍，彻底洗净。清洗西兰花时，最好用盐水稍微浸泡一会儿再清洗，这样清洗得更干净。洗好以后控水备用。碗中单手打入4个鸡蛋，放入一点盐，入下底味。用我家黑色的筷子把鸡蛋搅散。鸡蛋羹要想滑嫩没有蜂窝，不能用冷水，同样不能用超过50度的热水。加入40-50度左右的温水，鸡蛋跟水的比例是1:1.5。超过这个比例就很难蒸出完美的鸡蛋羹。继续用筷子顺着太阳的方向搅拌，彻底搅拌均匀。搅好以后，用勺子稍微撇下浮沫。为了更营养好吃，我们可以放入一块嫩豆腐。嫩豆腐切成薄片，稍微控下水分，倒入蛋液中。再次用勺子稍微撇下浮沫。接下来起锅做水，放入1小勺盐，少许植物油。水开以后，放入西兰花，先焯下水。开大火在锅中煮1分钟，再放入腌好的虾仁。虾仁不能放太早，否则会变老。继续开大火在锅中煮20秒，煮至虾仁微微变色。煮好以后捞出，控水备用。为了防止西兰花变色，可以冲下冷水。锅中水不用倒掉，放上篦子，放入鸡蛋羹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7分钟左右。6-7分钟左右，鸡蛋羹就定型了。放入焯水的西兰花和虾仁。再次盖上盖子，开大火蒸2-3分钟。按照我这个量，全程不要超过10分钟。记住，关火以后，在锅中再焖2-3分钟，效果更佳。焖好以后，掀开盖子，虽然没有满屋飘香，但是看起来就嗷嗷鲜嫩。然后用我的无情铁手把鸡蛋羹取出。根据个人口味，淋入海鲜酱油或者蒸鱼豉油，再放入一点芝麻香油，增加香味。一道营养丰富、鲜香滑嫩的虾仁蒸蛋就做好了。这样做的鸡蛋羹比我的脸还要嫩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请收藏转发，让更多的朋友看到。学会的同学关注点赞，动起手来做一下。不好吃，您提着大虾来找我。再忙再累，记得按时吃饭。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